上直下就好了。好，然后重复动作。那我们蛋糕就完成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明聪。今天呢，就跟上一集讲的一样，我要来做就是草莓相关的主题，那就是我们的草莓生乳酪蛋糕。那我们就开始来做吧。那我要先煮一点草莓酱，所以这些草莓啊，我要把它切成小丁。然后另外一部分的草莓啊，对切装要做装饰的，这个啊切好对半，我们先放旁边备用。那我们先来煮草莓酱，刚切碎的草莓啊加进来，然后央开小火，然后我们把糖也全部倒进来，还有我们的水也把它倒进来，这边要让它完全煮到沸腾哦。然后我们的吉利丁啊泡冰块水哦，之后呢我们把那个泡软的吉利丁啊水挤干，然后丢进来，它会变得有点浓稠是正常的哦。那我们这个煮好的草莓酱就放旁边让它放凉备用。那我们一样把这个消化饼干哦把它敲碎，那我们直接把它倒到那个无盐奶油里面。那这边步骤一样，把它拌匀，让那个消化饼干把这个奶油全部吃进去。我这一次准备的是这个慕斯膜，它是就是一个圈圈这样。那我们准备一个锡箔纸，那我们把刚刚的这个消化饼干倒进来，把它铺平哦。之后呢一样准备玻璃杯把这个饼干压实哦，这样子我们底座就准备好了。我们先放冷冻库让它冰个20分钟。那我们现在来准备我们的慕斯哦。我们下面可以准备一盆热水，不用再准备烤炉那个火炉了，就直接这样就可以了。那这起司奶油啊我已经放室温让它退了一阵子了，所以应该会蛮好打的。打得差不多之后我们热水就可以退场了。我们把这个奶油乳酪打回慕斯状之后，我们就把我们的鲜奶油加进来，然后我们一样把它先打发慕斯啊，稍微有点打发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这个已经放凉的草莓酱加进来咯。那我们橡皮刮刀把它拌匀就好了。那拌进来之后它会稍微比较水是正常的哦，因为我们有加吉利丁，所以冰过啊它一样会变慕斯状。然后我们刚刚切饭的这个草莓啊，我们把它排在外圈，把它排好排满。我们要让这个我们的心爱的人看到我们的诚意。要稍微压一下，让它整个可以完全贴在那个墙壁上哦。哇，这整个满满的草莓啊！然后我们就把我们的酱倒进来咯，稍微轻轻的敲一下就好了，轻轻的敲一下，不然等一下它草莓跑进来。好，然后啊，这个就拿进冷冻库冰4-6个小时。我们冰了4、5、6、7、8。我冰了5个小时，这样算稳的话，4个小时，冰了4个小时之后呢，现在已经就是都已经硬了。我们准备一个盘子啊，先把它移出来，然后外面要包一条热毛巾，让它稍微融化，这样才可以脱模。哇！那我们在切的时候啊，因为慕斯蛋糕在切容易黏住，所以一样要准备热水，或是你用火烤也可以，不过我觉得用热水比较安全。然后就稍微热一下刀，然后刀头会烫，所以不要摸刀头，就直接这样直上直下就好了。好，然后重复动作。那我们的草莓蛋糕就完成咯。好，那今天呢我又特别请到，因为毕竟蛋糕嘛一定是女生喜欢吃的，所以那我们再请一个正妹来帮我讲评一下，这样子大家应该会更知道这个口感到底是如何。那我今天请到的这个正妹呢就在这边。 OK， 那要不要跟观众介绍一下你自己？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做客罗伊 TV 的 Chloe， 然后今天感冒所以烧虾，然后我们的频道就是
终于觉得很兴奋，看这个超级大块的草莓。好，那我就要来试吃了。我觉得超级好吃哎，就是上面感觉有点像那种布丁那种，就是中间软软那种口感，然后下面又是消化饼干，然后因为这种就是下面硬硬的饼干，我觉得就是搭配起来，就是口感非常有。没有一台冰箱就可以做了，有没有？男生做起来，圣诞节的时候，哇塞，告白一下，有机会了。明年一起过情人节，2017脱单就靠这个。脱单甜点有没有？那女生也可以做啊，就是做给喜欢的男生吃嘛。好手艺的女生有没有？男生一定会喜欢。操作上有什么问题的话，都可以在影片下方跟明聪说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哦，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。记得帮我按个订阅、喜欢、分享跟开铃铛，也记得订阅。收看罗伊 TV。OK， 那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